儿童绕口令：羊和狼。How to learn? Step 1. Listen to the tongue twister. Step 2. Listen and repeat each line of the tongue twister with the help of 拼音. Step 3. Read together. Step 4. Read aloud by yourself. Step 1. Listen to the tongue twister. 东边来了一只小山羊，西边来了一只大灰狼，一起走到小桥上。小山羊不让大灰狼，大灰狼不让小山羊。小山羊叫大灰狼让小山羊，大灰狼叫小山羊让大灰狼。羊不让狼，狼不让羊，扑通一起掉到河中央。Step 2. Listen and repeat each line of the tongue twister. 羊和狼，东边来了一只小山羊，西边来了一只大灰狼，一起走到小桥上。小山羊不让大灰狼，大灰狼不让小山羊。小山羊叫大灰狼让小山羊。大灰狼叫小山羊让大灰狼。羊不让狼，狼不让羊，扑通一起掉到河中央。Step 3. Read together. 东边来了一只小山羊，西边来了一只大灰狼，一起走到小桥上。小山羊不让大灰狼，大灰狼不让小山羊。小山羊叫大灰狼让小山羊。大灰狼叫小山羊让大灰狼。羊不让狼，
狼不让羊。扑通，一起掉到河中央。Step 4. Read aloud by yourself. 东边来了一只小山羊，西边来了一只大灰狼，一起走到小桥上。小山羊不让大灰狼，大灰狼不让小山羊，小山羊叫大灰狼让小山羊，大灰狼叫小山羊让大灰狼。羊不让狼，狼不让羊，扑通，一起掉到河中央。学会了吗？谢谢观看。